我给小朋友们带来了礼物，迪士尼公主化妆品，用它们来开启今天的神奇旅程吧。 Let's go。一定能让我们拥有美艳搭配整个妆容颜色的唇膏，均匀涂抹，然后用唇彩提亮色泽，由上唇的中间向两边涂抹，再涂抹下唇，小嘴抿一下，亮泽动人的双唇立即呈现。化妆品都是水溶配方制造的，可以轻松用水洗干净，没有任何有害物质，更没有刺激性哦。都装扮好了，看看我们的公主是多么的美。